既然如此，那就都别好过。楚风话罢，法诀变化，原本已缩小至不足100米高的绿树，恢复到了10000米之巨。同时，树枝如数条巨蛇一般延伸掠出，竟封锁了结界门。哇，还有这种手段！温雪惊叹，他看出来楚风是利用那棵树的力量阻止界天染他们离开。呵，见状，界天染轻蔑一笑，旋即便催动那红色妖物，张开血盆大口，咬向了封锁结界门的树枝。可妖物的尖锐牙齿落下，竟穿透树枝，二者竟无法触碰。见状，界天染脸上的笑容凝固，旋即伸手去触碰那树枝，却发现他的意识体竟能够触摸到树枝。这一刻，界天染眉头皱起，这不是好事。红色妖物无法直接接触到那棵树，便无法破坏这棵树，可那棵树却又能够拦下他的意识，他便无法离开。眼下世界崩塌，天知道会有怎样的后果。楚风这是要与他们同归于尽。楚风，你这是气急败坏了吗？以为这样做，老夫便会怕了你？明白楚风意图后，界天染看向楚风，将属于我的力量还回来，不然就都别想走。楚风道：不走又何妨？老夫倒是也想看看，这世界崩塌之后到底会如何。界天染道：而世界崩塌速度很快，且散发的气息是毁灭性的，因此温雪也是有些慌了，不由来到楚风近前。若那崩塌之事真的覆盖至此，定然不会有好结果。楚风师弟，算了算了，咱们不与他一般见识。毕竟留得青山在，不怕没柴烧，总不能因为这两个老东西把咱俩搭在这吧。温雪抓着楚风衣衫，小声劝阻，可楚风却一言不发，而是盯着界天染，俨然做好了鱼死网破的准备。哎呀，楚风师弟，你怎么如此固执？这划得来吗？他们两个都半截身子入土了，可咱俩还年轻啊，不划算，不划算。温雪越发的急了，楚风却依旧坚决，而界天然也是一言不发，冷冷的看着楚风，似乎也是要奉陪到底的架势。原本一望无际的世界，此刻四周已是变成黑色的虚无世界，那是被崩塌之势覆盖之地，且那黑暗正在向这边吞噬而来。界天然，还给他，没必要与一个娃娃置气。倒是界天染身旁那位沉不住气，以命令的口吻开口。见状，界天染这才捏动法诀，那红色妖物大嘴一张，竟真的将从楚风那棵大树吞噬而来的奇异力量吐了出来，重新回到了绿树之中。楚风没说话，而是捏动法诀，使得大树重新缩小。显然，只有完整体才有阻挡的力量，因此重新缩小之后，那遮住结界门的树枝也随之收回。界天染什么也没说，恶狠狠地瞪了楚风一眼，便踏入了结界门之中。倒是那老妖物看向楚风，楚风以死相搏，非强者所为，后面再见。你也许不会这么好运了，老东西，后面再见。本姑娘非把你帽子摘下来，看看你那张老脸到底多恶心，为何不敢见人？温雪立刻回道：哼。老妖物轻哼一声，也踏入结界门中。楚风师弟，走啦走啦。温雪很慌，已经提前来到结界门前，但并没有自己出去，反而是催促着楚风。树大根深，需小些才能带走。楚风给出了自己迟迟不动身的原因。那楚风师弟，你快点啊！温雪越发焦急。来得及。相比于温雪，楚风倒是非常的沉稳，且也真的在那崩塌之势到来之前，将那棵树催动到只有树苗大小，顺利拿到后，与温雪一同踏出结界门。他们回到了岩石世界中，温雪则看向楚风掌心那棵树，那棵树依旧散发绿色光芒，虽然很小，却气息依旧。居然真的带出来了，它后面会有用处吧？温雪问道。楚风点了点头。你那个外公真是个败类，不过楚风师弟，你也太倔强了，险些丧命啊。温雪的语气中多少带着一些埋怨。我就吓唬他的，若是他真的有那个胆量，那我也不会因为这件事白白搭上性命。楚风道。真的吗？温雪面露狐疑，楚风刚刚的架势可不像是吓唬人那么简单。当然是真的，毕竟我不可能把师姐的命搭在这吧。楚风道。哦，这么在意我的吗？温雪脸上的狐疑不减反增。师姐，这点信任都没有吗？楚风笑道。行吧，接下来哪个？温雪问道。这边。楚风引路，便带着温雪走向另一个岩洞。可原本漆黑的岩洞，刚刚踏入，便感受到了结界之力。下一刻，楚风的意识进入了一片白茫茫的空间，但在这空间内，还有着一道身影，是楚风的本体，且以楚风在岩壁世界的姿态站在那里，并且此刻楚风能够感受到本体的血脉力量。这里可以选择血脉力量带进去。楚风很快察觉到了此地的玄妙。楚风来到自己的身体前，伸出手掌进入身躯，顿时两股强大的血脉之力被楚风调动了起来。楚风可选择其中一种血脉。
显然，在下一个阶段是可以催动自己的血脉做事情的，又或者说必须使用血脉之力才行。楚风第一时间便想选择王之血脉，毕竟这里是界灵师的考验。可很快，楚风眼前一亮，他感觉到了一些东西。原来如此，楚风稍作犹豫，做出了一个意想不到的选择。他竟将手伸向了天雷血脉，但却并没有直接将天雷血脉带入身体，反而闭上双眼，似是在感受着什么。这种状态持续了一段时间之后，楚风才将天雷血脉吸入意识之中。下一刻，周围空间变化，楚风来到了一座岛屿之上，而岛屿四周乃是滔天巨浪。显然，他身处于一片大海当中。楚风师弟，你怎么才来啊？楚风还来不及认真观察，温雪便来到楚风近前。温雪之所以如此着急，是因为界天然与那个老妖物也在这岛屿之上。海风呼啸，浪潮嘶吼，一波又一波的滔天巨浪宛如猛兽围攻，欲要吞没这座岛屿。但界天然则是站在岛屿岸边，正在催动那只红色妖物于浪潮之中翻腾。而海水之中，七彩斑斓的光芒流动，宛如数道彩虹潜藏在海水之中。那是鱼群，大片的鱼群，各种颜色都有，十分夺目。而红色妖物正在捕捉这些鱼群，因为鱼群数量极多，覆盖面积很大，只要红色妖物追上，张开巨口，便可以吞掉大片鱼群。可因为它是特殊存在，所以大部分鱼类不会被困在那巨兽腹中，哪怕被吞噬了，也会穿透巨兽的身体，从而脱困。只有一种鱼真的被它吞入腹中，且无法脱困，那是一种金色透明、只有手指长的鱼。此鱼数量少，速度快，比其他鱼类难以捕捉数倍。因此，哪怕界天染到达这里已是有些时间，可在那红色妖物腹中的鱼也只有几十条这种金色的鱼而已。不过那些金鱼正在被妖物体内的奇异力量分解相融，只不过分解的速度很慢罢了。楚风师弟，怎么办？你那败类外公在抓那金鱼，抓到就炼化，虽然炼化的慢，但那金鱼必然有用。可它能催动妖物捕鱼，你那树可以抓鱼吗？温雪有些担心，毕竟红色巨兽是活物，而树却是死的。当然可以。楚风说话间便将手中的绿树放下，法诀变化，那棵树便快速变大，很快便化作了高达万米的巨树，旋即树枝延伸而出，掠入了海中。紧接着，那树枝竟然开始相互编织，形成了一只巨网，并且在楚风的催动下，那树枝巨网就摆放在红色妖物的附近。红色妖物翻江倒海，使得鱼群乱窜，自然大量的鱼群就落入了楚风的巨网之中。而那些鱼竟也会从树中穿透而过，可唯有一种鱼会被困在树中，那便是金鱼。很快便有几条金鱼落入了那树枝巨网之中。好好好，楚风师弟干得漂亮。见状，温雪大喜。这样的话，楚风不仅能快速捕捉金鱼，并且因为巨网的覆盖面积大，定然会比界天染的速度更快。哼！界天染轻哼一声，没有说话，但温雪则是对着界天染大喊起来：哎，变态老杂毛，你快点啊，让你那宠物快点游。怎么回事？年纪大了，反应迟钝了吗？你那红色小宠物怎么游得那么慢，害得我楚风师弟捕鱼速度都变慢了。你果然是个没用的东西啊，要不死了算了，活着真是浪费空气啊你！温雪的骂人极其尖锐，且还带着嘲讽的笑声。界天染虽然经历的事情多，可听惯了阿谀奉承的他，听到有人这样骂他，那脸色也是很不好看。但界天染并未与温雪做口舌之争，而是专心催动红色巨兽捕捉金鱼。可他那红色巨兽就算再大，可海中游动的速度却并不是特别快，因此捕鱼的速度不及楚风以树枝编织的大网。很快，楚风网内金鱼的数量便超越了界天染。3个时辰之后，那神树网中的金鱼数量已是那红色巨兽的1倍之多。而也就在此时，在岛屿的中间出现了一道巨大的裂缝，将虚空都撕裂开来。是结界门，且正在开启，总算要结束了。看来是那金鱼的数量达标了。温雪看着结界门，面露喜色。嗷呜！可就在此时，那只红色巨兽发出了一声咆哮，下一刻竟将口中的金鱼全部吐了出去。这变态老杂毛抽什么风？是眼见捕捉之鱼的数量不如你，破罐子破摔，干脆放弃了吗？对于界天染这个举动，温雪感到不解，但隐隐间察觉不对。而界天染法诀变化，那红色巨兽的身上竟显现了七彩斑斓的气焰，同时也涌现出与那鱼群相同的气息。那气焰一经出现，岛屿中间那结界门的开启速度竟变得更快了。不对，不对劲！楚风师弟，这是怎么回事？温雪察觉不对，不由看向楚风。嗷呜！就在此时，那红色巨兽再度大嘴一张，一口将大片鱼群吞噬。这一次，不仅是金鱼进入了其腹中，无法穿透其身体，
就连其他颜色的鱼竟也没有穿透红色巨兽的身体，皆被困在了腹中。做完这件事后，谢天冉看向楚风，依旧没有说话，但眼中却尽是挑衅与嘲讽。倒是谢天冉身旁的那位讽刺的开口：“楚风，虽然你天赋难得，但还是太年轻，竟未看出此地最无用的其实便是那金鱼，真正蕴含力量的是其他鱼。”谢天冉故意将其他鱼放走，只让金鱼停留在那红色巨兽的腹中，就是想让你误以为金鱼才是此地关键。但实际上，金鱼毫无用处。你以为占了便宜，实际上你捕捉那么多金鱼，完全是在浪费时间，白费力气。温雪则怒斥道：“不信，不对，不可能！就算其他鱼有用，可都直接穿透了红色巨兽，为何那红色巨兽还能得到那些鱼的力量？你到底用了什么手段？”哈哈，毛丫头，谁告诉你那些鱼需要停留在红色巨兽腹中才能提取它们力量的？谢天冉身旁那位说话的时候带着嘲讽的笑容。温雪恍然大悟，只要那些鱼进入红色巨兽腹中，就可以吞噬那鱼中的力量，所以看似那些鱼被红色巨兽吞噬后又安然无恙的离开，可实际上那些鱼体内的力量已被红色巨兽提取。难怪那红色巨兽的速度并不是很快，必然是在催动手段提取那些鱼内的力量。混账，你们真不要脸，2个半只脚踏入棺材的老杂毛，和一个小辈交手竟然还玩阴招，你们还是人吗？温雪破口大骂，可后面的话还未说出，楚风则是开口：“此地确实有人愚蠢，只是可惜并不是我。”楚风说话间开始收回那棵大树编织成网的树枝，辛苦捕捉的金鱼也全部回归到海中。下一刻，谢天冉与温雪皆是脸色大变，因为伴随楚风法诀变化，那棵大树竟也散发出七彩斑斓的气焰，那威势竟比红色巨兽身上的气焰更盛。陪你玩玩罢了，还真以为我看不出来吗？楚风冷笑：“楚风师弟，不愧是你。”温雪大喜，可一阵大笑却是响起，只不过是谢天冉身旁那位。哈哈哈哈！谢天冉啊，谢天冉，看来还真不能小瞧你这外孙啊！闻言，温雪面色凝重，他意识到对方不慌反笑，且笑得如此有底气，这多半不是好事。果然，谢天冉也是冷笑一声：“既然如此，便也不必保留。”谢天冉话罢，磅礴的金色气焰自其体内释放而出，融入到了那红色巨兽之中。这一刻，红色巨兽的整个气息都变了，那是谢天冉的结界血脉。在谢天冉那结界血脉的加持下，红色巨兽仿佛得到了蜕变。但谢天冉并没有催动那红色巨兽出手，反而对楚风说道：“楚风，就让老夫来会一会你的王之血脉。”显然，他知道他能带血脉之力进入此地，楚风也必然可以。想与我的血脉交手，如你所愿。见状，楚风也是捏动法诀，刹那间9色雷霆自楚风体内释放出。天雷血脉。看到这一幕，谢天冉与其身旁那位皆是一愣：“楚风师弟，你怎么？”就连温雪也面露不解。哈哈哈哈！短暂的惊讶后，谢天冉身旁那位再度仰天大笑起来。明明是戒灵师的考验，明明拥有戒灵师最强的王之血脉，可他踏入此地带入的却是修武者的血脉。谢天冉啊，谢天冉，你的这位外孙是完全没有将你放在眼中啊！谢天冉的脸色也变得难看，他也觉得楚风是轻视于他，于是并未多言，而是冷哼一声之后，法诀变化。嗷！红色巨兽发出咆哮，旋即大嘴一张，竟有一道巨大的红色光团自口中喷出，向楚风攻来。楚风师弟，别大意啊！温雪赶忙提醒。他意识到，那红色巨兽原本是无法伤害楚风，也无法伤到楚风那棵树的，可融合了谢天冉的血脉之后，就全然变了。现在多半已是能够伤到楚风，不然谢天冉不会发动这样的攻势。虽然在这里的只是意识，不会真的受伤，可若被击败，多半是要被淘汰的。不过温雪的担心显然是多余的。呲啦啦，只见雷鸣响彻，楚风身上的9色雷霆已是进入那棵大树之中。紧接着，大树的树枝再度延伸，宛如数道雷霆鞭子。呵！见状，谢天冉不由冷笑一声。楚风的雷霆很强，那棵树自然也是不弱。可是树本结界产物，楚风的天雷血脉却是修武血脉，二者虽皆是不弱，但却是不搭。这便导致融合之后，虽然也使得那大树得到蜕变，可以直接化作攻击之物，但实际上战力却不如他的红色巨兽。在他看来，红色巨兽这一击，楚风就算挡下，但那棵大树也必然是要受损。刷刷刷！可就在此时，延伸而出的雷霆树枝缠绕在了一起，却变得笔直，宛如凝聚成了一把雷霆巨剑。巨剑一击劈下，直接将那红色光团斩碎开来。
这一幕让谢天染神色大变，而最令他惊讶的是，雷霆巨剑的攻势并未停止，竟再度延伸，一气呵成向谢天染的方向刺来。见状，谢天染法诀变化，红色巨兽身上的气焰更为磅礴。在雷霆巨剑刺来之际，举爪一挥，砰的一声，利爪与雷霆巨剑碰撞，竟将雷霆巨剑刺来的轨迹打偏。可忽然，笔直的雷霆巨剑变软，宛如一条巨型的雷霆鞭子，再度向谢天染抽打而去。见状，红色巨兽只能后退，来到谢天染身旁，以此抵挡雷霆鞭子的攻势。可那树枝凝聚而成的雷霆鞭子，宛如一条巨蟒，灵活无比，攻势变化莫测。哪怕红色巨兽能够抵挡，却也根本没有反击的机会。楚风师弟干得漂亮！温雪在一旁欢呼。虽说楚风的攻势无法真正的伤到谢天染，可不过回合之间率先出手的谢天染，现在只能由攻转守，多少有些狼狈。不是因为那棵树的力量更强，恰恰相反，那棵树的绝对力量是不如红色巨兽的。这从红色巨兽能够轻易挡下楚风的攻势便看得出来。之所以会形成如此局面，完全是楚风的进攻技巧。那不是简单的正面进攻，而是每次进攻蕴藏陷阱，且环环相扣，使得谢天染始终困在这陷阱之中，无法脱困。这便是修武者的战斗经验。谢天染虽然身为强大的戒灵师，也是身经百战，可他显然擅长的是催动阵法，讲求的是阵法的配合。这红色巨兽虽也是阵法，但就只有他一个，没有其他阵法配合的话，他在谢天染手中便也只能如同兵器一般来使用。而这种简单的对决方式，楚风则是更加擅长。显然，谢天染身旁那位也是看出了这一点，因此他沉默了，再也笑不出来。毕竟一个活了这么多年的老家伙，在战斗经验方面竟被一个小辈碾压，这着实不光彩。轰隆隆，没过多久，远处天地传来轰鸣之音，原来是那道结界大门已是彻底打开。同时，这方海洋世界也是与之前的沙漠世界一般，开始自远处崩塌。谢天染，别浪费时间了。眼见谢天染并没有办法直接击败楚风，反而始终保持下风，其身旁那位催促起来：“楚风，无妨，就先让你再蹦跶一回，反正最终的结果都是一样的，你不可能赢我。”谢天染说话间，那抵挡楚风攻势的红色巨兽便张开嘴巴，诡异的吸力再度涌现。虽无法战胜楚风，可那诡异的吸力却依旧可以吞噬那棵大树内的力量，并且这一次更甚，不仅在吞噬大树本身的力量，还在吞噬从此地获得的气焰。见状，楚风则是法诀变化，大树又有数道树枝延伸而出，封锁住了结界门。不想走，直说。楚风自信满满，毕竟之前在沙漠世界就是用这一招，逼得谢天染将吞噬的力量还了回来。还要看热闹？再拖下去都走不了。谢天染看向了身旁那位，而那位也是再度发出得意的笑声，并且这一次比之前更加得意。结，楚风还想用这招吓唬我们？这一次你拦住我们了。话罢，那位捏动法诀，轰！幽绿色的气焰如火山喷发般自其体内喷涌而出，旋即又融入红色巨兽之中。这一刻，红色巨兽的形态竟都发生了变化，就连气息也变得更加诡异。但关键的还是力量。只见红色巨兽大爪一挥，竟直接将楚风攻来的雷霆树枝斩碎开来。糟了！见此一幕，温雪脸色巨变。没想到谢天染身旁那个老妖物出手之后，竟让那红色巨兽得到了蜕变。这样一来，莫说楚风拦不住他们的离开，现在反而要担心他与楚风能不能顺利离开了。呲啦啦！然而，只见楚风法诀变化，竟又有更多的雷霆树枝向那只雷霆巨兽攻了过去。只不过这次是以围攻之势，虽然靠近之后的雷霆树枝都会被红色巨兽的利爪直接斩碎，无法造成后续威胁，可此刻那棵大树的树枝却仿佛能够无限再生一般，连绵不绝地生长而出，向谢天染的方向攻去。楚风师弟，你……温雪看向楚风，面色复杂。那树会有如此强的再生能力，是与楚风的催动息息相关。这从楚风此刻的意识体就看得出来，楚风的意识体正在减弱，正必然是楚风催动大树而付出的代价。可温雪却又不知道该如何劝楚风。怎么劝呢？束手就擒，那红色巨兽会直接将楚风的意识击溃，还不如放手一搏。临死之前的挣扎吗？谢天然冷然一笑，也是觉得楚风这种燃命的打法根本持续不了多久，不过是拖延时间。虽然就算彻底消散，也只是进入此地的意识消散，对楚风本体其实没有实质性的伤害。但意识若是彻底消除，那么楚风也就等于失败。就算能够重新凝聚意识进入岩洞，可也要从头开始，进度上也将慢于谢天然。
但很快他便笑不出来了。他发现低估了楚风。楚风的意识虽然摇摇欲坠，看上去随时都会消失，可偏偏就是不消失。但楚风的意识不消失，可世界崩塌的速度却并未停止。眼见如此，谢天然与身旁那位一同驾驭着红色巨兽向结界门的方向飞掠而去，是不想与楚风耗下去，打算直接离开。可楚风却是早有准备，大树延伸出的树枝更多，只不过这一次一边阻止谢天染前行，一边加强对那结界门的封堵。尽管红色巨兽的利爪挥动下，树枝碎片如暴雨般漫天飞舞，可楚风的全力催动下，那结界门封堵的速度却也不慢。正常来说，以红色巨兽的力量，就算楚风意识不灭，可封堵速度也是慢于红色巨兽的拆解速度。红色巨兽迟早是能将那雷霆树枝的封堵彻底拆除的，可问题就是世界崩塌的速度太快，他没有这个时间耗。谢天染，算了，还他吧，后面岩洞再定胜负也不迟。谢天染身旁那位劝道：“再妥协，他还真以为老夫怕了他，大不了就重头开始，最不济这里的东西不要了，老夫又不缺这一点。”但这一次，谢天染却倔强了起来，连那老妖物的话都不听，大有死磕到底的架势。楚风师弟，算了算了，你这败类外公不是人，他简直就是一条疯狗，你何必与他置气？狗咬你了一口，你还能咬狗一口不成？别忘了咱们为什么来到这里，就让他走吧，吃点亏就吃点亏了。见状，温雪也是赶忙劝阻起楚风。楚风不语，但那倔强的脸庞已是说明了他的态度。楚风师弟，你不为自己，你就当为师姐，我还不行？你不是还欠我人情吗？你不是知道我想要这里的东西吗？那这个人情你还不还了？无奈之下，温雪只得将自己之前救楚风的事情抬出来。此话一出，果然奏效。楚风竟面露迟疑，旋即竟真的将封锁结界门的树枝收了回来。呵，谢天染轻蔑一笑，沙漠世界丢掉的面子，这里他终于找回来了。于是便直接驾驭着红色巨兽离开。至于楚风，自然也是与温雪离开，且因为楚风对大树掌握的变强，那大树变小的速度也快了许多。回到岩洞世界，楚风捏动法诀，很快薄弱的意识便得以恢复。楚风师弟不错哦，挺给师姐我面子的嘛。温雪看着楚风，露出满意的笑容。毕竟楚风刚刚是打算与其外公死磕到底的，是温雪抬出自己的面子，楚风才妥协。师姐在我这里自然有面子，只是师姐，那老妖物都帮谢天染了，你刚刚怎么就知道看热闹，也不帮帮我？楚风问。师弟，我当然想帮你啊，可师姐我没办法。温雪一脸委屈。你没有获取血脉力量吗？楚风问。我获取了，可是不知道为什么失败了。温雪道。真的？楚风面露狐疑。真的，我还能骗你吗？温雪一脸坚定。行，那咱继续。楚风虽然因为温雪妥协了，可他的情绪并没有受到影响，反而依旧斗志满满。好呀，那接下来去哪个？温雪问。虽说楚风之前说过，他们只需要依次踏入4个岩洞即可，但这里的岩洞其实很多，他是不知道接下来要去哪一个的。若是走错了，可就功亏一篑了。去你最想去的。楚风道。终于到了吗？闻言，温雪大喜，毕竟他来这里为的就是那个东西，于是率先踏入了那座岩洞之中。见状，楚风紧随其后。穿过岩洞，浮现在眼前的乃是一个春意盎然的丛林世界。这片丛林内最矮的树木也有几十米，高达1000米的、几千米的树木更是数不胜数。于这丛林之中，楚风和温雪就如同来到了小人国一般。尤其在他们只是意识进入此地，修为尽失的情况下，这种感觉更为强烈。这丛林世界非常大，比之前的2个世界更大，且这座丛林世界内蕴含着诸多生物的气息，甚至还能够听到虫鸣，只不过那不是简单的虫鸣，宛如猛兽一般。很显然，这里不再像之前的2个世界就完全是阵法所化，这里是有生灵的。不过最主要的是，他们没有再看到谢天染以及跟着谢天染的老妖物。可谢天染深知占得先机的道理，必然会第一时间进入这里。那么只有一个可能，他们这次总算是没有与谢天染传送到相同的地方。楚风师弟，我感受到了，快随我来。温雪则是拉着楚风向一个方向狂奔，他非常激动，一直在笑，一路上嘴巴都没合上过，看得出来是真的开心。但也正常，毕竟他来这里就是为了这个东西。楚风也很好奇，温雪想要的究竟是什么。这丛林内错综复杂，好在温雪能感受到他想要之物的位置。尽管他们如今速度有所提升，但比之拥有修为时还是差了108000里。之前瞬息便可跨越的距离，如今显得格外漫长。楚风师弟，你有没有觉得
其实这种感觉挺好的。温雪拉着楚风的袖子，一边在丛林狂奔，一边对楚风问道：“什么感觉？”楚风不解：“就是丧失修为后弱小的感觉啊！这种感觉难道不会让你更加珍惜修为吗？”温雪道：“我一直都很珍惜啊。”楚风道。闻言，温雪叹了口气：“哎，楚风师弟，你真是奇怪。”“哪里奇怪？”楚风问。“有时候和你聊天，觉得你很有趣；有时候和你聊天，又觉得很无语。”温雪道：“因为我这个人很有正事，在做事情的时候就不太喜欢闲聊。”楚风说道：“行，知道了，我闭嘴。”温雪道。楚风笑了笑，虽然认识温雪也蛮久了，但其实对温雪始终不太了解。如今这次接触，倒是让他对温雪更了解了一些。虽说温雪小辈的躯壳内实则住着一个老妖物级别的灵魂，这种历练下，他装单纯会很假，但温雪的性格其实蛮可爱的。就这样，温雪拉着楚风在丛林之中狂奔，足足跑了1个时辰后，丛林前方变得越发明亮。忽然，前方豁然开朗，竟是一片隐于丛林中的湖泊出现在了他们的面前，而湖泊之中有着一朵白色的莲花，莲花高达1000米，通体白色，散发淡淡光芒，美丽宛如艺术品一般，一看就非凡物。但莲花其实是透明的，因此能够看到莲花之中有一条长达1米的虫子，虽是虫子，但却非常漂亮，正在沉睡状态。楚风师弟，就是他，就是他，他就是我想要的，能帮我拿到吗？温雪抓着楚风的衣袖，指向莲花。她长得本就稚嫩，再加上撒娇的模样，就好像一个小女孩看到了喜欢的东西一般。但她很聪明，她能感受到那朵莲花美丽的外表下隐藏的凶险。师姐想要的是那虫子，还是莲花？楚风问。莲花。温雪道。其实这个世界需要做的是获取蛊虫，而莲花内的那条就是蛊虫，且这条蛊虫品质很好。既然师姐需要莲花，那就要它了。事成之后，莲花归你，蛊虫归我。楚风道。所以楚风师弟真的有办法？温雪眼睛变得明亮起来。当然，看我的吧。楚风话落，将手中的大树放下，大树快速生长，旋即树枝延伸而出，直接向那莲花发动攻势。嗡！然而雷霆树枝刚刚靠近，莲花的光芒大盛，那光芒只在莲花四周，但却具有很强的攻击性，靠近光芒的雷霆树枝直接化作气焰散去。不过对此，楚风却早有准备，借助雷霆树枝无限重生的手段，源源不断的发动攻势。楚风师弟，你撑得住吗？温雪有些担心，因为楚风施展这种手段，自己的意识是受损的。放心，撑得住。楚风露出自信的笑容。在雷霆树枝不断的攻势下，那莲花散发的光芒也开始减弱。在2个时辰之后，那光芒彻底消散。见状，楚风催动雷霆树枝收回，但实际上他的攻势并未停止。楚风开始催动大树，释放出那奇异的力量，那力量对着莲花似是有催眠作用。在那力量的覆盖下，那原本高大的莲花开始缩小。值得一提的是，随着莲花缩小，莲花内的蛊虫也开始缩小。楚风师弟，这又是在干嘛？温雪好奇地问道。虽然没了那层光芒体的保护，可这莲花依旧具有攻击性。但据我的观察，它的攻击性会随着体积的缩小而减弱。我这棵树内的力量与它有克制作用，慢慢催动，便能让它逐渐变小。所以让它越小越好。楚风说道。楚风师弟，你真的是太靠谱了，难怪紫菱那么好看，却那么喜欢你。这找男人就一定要找你这种呀。温雪夸赞道。先别夸，拿到以后再夸不迟。毕竟没有到手之前都是充满变数的。楚风说道。师弟在，没意外。温雪则显得自信满满。不过这个过程确实漫长，足足3个时辰之后，那莲花的体积总算是缩小到了不足1米，莲花内的蛊虫更是小到不仔细看已是看不见的程度。至此，楚风也是停止释放树内的力量，显然莲花已是可摘。楚风，你精心挑选的这条蛊虫，老夫便收下了。可就在此时，虚空之上竟传来了戒天染的声音。定睛望去，那片虚空一阵扭曲，旋即红色巨兽便出现在了天际之上。而在红色巨兽的身上坐着的，正是戒天染以及那位自称本尊的老妖物。戒天染。看到戒天染，楚风与温雪皆是脸色巨变。看这样子，戒天染似乎早就在这里了。可戒天染他们为何能够隐藏身形？莫非他们掌握了新的手段？不过眼下已是来不及思考这些，因为那只红色巨兽已是落下，就要将那莲花吞掉。戒天染，我干你老了！一声怒骂响彻，旋即一道耀眼的白光浮现，覆盖住了那朵莲花。是温雪。
因为眼下温雪的身上同样散发着白光，虽然不如覆盖莲花的强大，但却是气息相同。师姐，你不是获取血脉力量失败了吗？楚风问道。别废话，帮我抢莲花。温雪道，他很急。因此话音落下之后，楚风那棵树上不仅被雷霆缠绕，也是出现了一层白光。至此，此树战力大涨。见状，楚风也不怠慢，立刻催动此树对借天染以及红色巨兽发动攻势。只不过不知是何缘故，那红色巨兽的力量竟更强了，哪怕有温雪力量的加持，楚风竟只能勉强与那红色巨兽抗衡，根本无法将其击败。但随着时间流逝，不仅楚风的意识力量开始减弱，温雪的表情更是变得痛苦。显然，她的血脉力量也是有着不小的负担。小丫头，如此在意这东西，看来她就是你来此的目的啊！那老夫今日就偏不如你所愿，就要将你想要之物夺走。借天然很是记仇，之前温雪一直骂他早就对温雪恨之入骨，如今总算找到报复温雪的机会，自然不会放过。闻言，温雪不甘示弱，只见其捏动法诀，大树减弱的光芒不仅再现，且比之前更强。只不过温雪的意识体却也是摇摇欲坠，仿佛随时会散去。可温雪却目光坚定，已是做好鱼死网破的准备。师姐，算了，咱们不与他一般见识。毕竟留得青山在，不愁没柴烧，总不能因为这两个老东西把咱们两个搭在这吧。楚风对温雪说道。不行，敢抢老娘的东西，休想！温雪咬牙切齿，但意识体却越发不稳。师姐，这借天染就是一条疯狗，你何必与他置气？他咬了你一口，难道你还能咬他一口不成？楚风再度说道。不是你。而温雪此刻才反应过来，此刻楚风说话的语气分明是在模仿他说话的语气，就连这词也是他的词啊！